OK。在第一次的世界大战，对不起，是第二次。第二次世界大战，一群军队走在山途里，听到沙沙的声音回到山里。他们全都很担心前面会有其他的敌人出现。这时，他们感觉到旁边的草丛有东西在动。他往前一看，只是一只青蛙。另外一个侦察兵发现另外一边的草丛也有东西在动。侦察兵往前看，是一群埋伏兵，吓了一跳，马上发出信号，然后全场敌人拿起机关枪扫射。最后，大家都死光光了，只剩下一个人。